那叔叔当年怎么跟您求的婚？啊？其实啊，这聪明的女人啊，多了？来来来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啊！哎哎哎！啊好了好了，我错了错了错了。 哇，这个手好漂亮呀！还是你的手比较好看，是吗？我也觉得我的手好看。重点是手吗？ 随好几个份子钱，感觉都要吃土了。你说我什么时候能收回来呀？我 易情大作伤身，你跟石梦那个钢铁直男，你怎么整他都 get 不到你的点啊！哎呀，气死我了！电灯泡提个建议啊，你这么没有安全感的话，就嫁给我弟弟了。总不能我跟他求婚嘛？我弟弟是个死直男，你要是想暗示。 先求婚的那一个，我这叫什么？我这叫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 别紧他<好>，别感冒、啊。没想到这次开学还是我一个人。哈喽 <Hello>。哈喽，方言。嘘。接下来这首歌。 送给世界上最幸福的一对情侣。 给你们的情人节礼物，够有诚意吗？当然，很好听。哎，石梦呢？他怎么没有和你在一起啊？今天不是情人节吗？呃，他出差了，去领奖了，所以没有时间陪我。这小子，回头我帮你说他。嗯，没有啦，你这首歌真的特别的好听，所以你要加油哦。嗯，加油。那我先忙去了啊，拜拜。拜拜。